我正在看着你，看着你，目不转睛。versus 大四，大一学长你不要这样，大二学弟你不要这样，大三学弟你觉得我怎么样，大四学弟你不要跑啊。我喜欢你不是因为你长得好看与不好看，而是你在特殊的时间给了我别人给不了的感觉，说不清哪里好，但就是谁都替代。你到底喜欢我哪儿？我改还不行吗？你说话啊！我就喜欢你不喜欢我，有种你改啊！我已经爱上你，可我想要住进你心里，没想到是个小区，还有好多邻居。